那么主要的意思就是大家知道就是这两个字，公民，公民啊，就是这两个字。大家要知道公民呢，我们一般入党都会叫大家学公民的这个权利和义务，是吧？我们大家知道我们是不是公民，大家是不是公民？是啊，不是。耶，不是。如果谁是公民了，中国就没出一个公民，中国就没出公民，连那个毛泽东也不是公民，连邓小平也不是公民。邓小平你看最后给抓进去，陈良宇共产，把陈良宇那上海市委书记抓进去以后，他说要给我一个公众的法庭，给我一个律师，那个法庭就说你懂得了，双规了，没有了，你什么也没有，因为你以前双规人家也没给人家嘛，你怎么有你能要求了？所以大家记得，在中国现在没有出现公民，真可惜，13亿老百姓没有公民，千万不要说，哎呀，我是公民啊，那公民你说你跟美国的公民一比差远了，是吧？大家知道公民是什么？公民应该有自己，就跟刘建言说，自己独立的这个言论啊，独立的思考，独立的这个行为，不可以就是说我们都是这样的。所以说大家记得啊，我们为什么加入民党？我们在中国所有人都受到迫害，这是记住。我们所有的中国人都在中国受到迫害，为什么受迫害了？因为我们所有的公民权都被中国共产党剥夺了。所以说我们那年3月19号，我们2007年我们开了世界代表大会的时候，我们当时两边的横幅就是13亿牛马决重新做人，我们是牛马，你知道吧？13亿牛马决重新做人，知道吧？我们当时立一个红佛，知道吧？所以说大家要知道，我们现在还没具备一个做人的这个权利，但是我们在美国这个土地上，根据美国的法律，只要到美国民主国家里，这个人就是人，就一定享受他的权利。所以说我们到了美国这个土地上，我们来重新来申诉，我们要做一个人，我们做公民，就跟那时候杨建立说，我们要做公民，我们不要做草民贱民。我们说白了就是在中国，有一天我在那发传单，一个共产从国内来的一个人说，你看满马路贱民，你要给他们机会，我们都行吗？中国不就烂了？他们都不懂法。他说我们不懂法，就他懂法，他其实他最不懂法的。所以希望大家要知道啊，我们现在都是为了在争取做公民，如果我们在美国